看我妈移这小柿苗，里边长出小灰菜了。我说，长这么多了。这苗是得一点点缓，在那个花盆里，它长得会很细。哎呀，这里2颗，在这里它慢慢的就缓粗实了。这还有1颗，这个里都有了这小灰菜，因为这是柴火垛底的那个土，它就愿意长草。哎，好。白天现在就搁这大棚里了，大棚里边热乎，然后晚上阳光现在马上要下去了，就得拿屋去。等到它再长长，然后外边天再暖和暖和，扣个棚在园子里头，再给它栽到园子里。得等到插秧的时候，还得1个多月。插秧的时候能正式往垄上栽，拿屋去给。哎呦，被给整散了。干啥呢，妈呀！哎，给你拿屋来了啊。这个是那什么，是后种的后出的，就出这几颗，叫草莓柿子。哪天还得移一下子。看我妈这小花，这叫芙蓉是不妈？就剩这几个花了，都大咕嘟了。过2天得开的可多了。我这全有咕嘟。这咕嘟太多了。这是我的2颗辣椒秧，看看开花了。这个辣椒是不点儿不点儿的那个小彩椒，看的吃也不好吃，要不然就没往别地方栽。把那盆再捧回来。干啥呢？要做饭了？做饭了。哎呀，他知道给我先做饭，我睡觉了，睡着了。那柴油地锅。啊，这个半袋这是。你看是豆干吗？是豆干。提得起来。哎，这袋碎呀。行啊。今天我来给你掌勺啊。做啥？我看看。啊。啊，这是一条那什么鱼？鲫鱼。这个鱼木川啥时候买的了？忘了。头2天买的。在冰柜里冻着了，那是。完了他找出来的。我记得还有点白菜呀。白的没有了。没了。白的妈昨天给大锅头拿去了，前面那是拌凉菜没有。对。咱拿去了，那搁啥炖呢？那就搁点粉条。也行，搁点粉条。那么炖呢？搁点粉条吧。搁粉条行。我去整溜粉条去。粉条。因为点啥搭配，总感觉好像缺点啥。哎呀，今天这是又不用我做饭了呀？没有饭呢，我得先焖饭，不行。来点黑米。我们家焖饭就愿搁黑米，感觉搁黑米好吃。都刷好锅了，你看看人家，瞅瞅。干利索，起锅烧油了，锅热倒油，吧，下入葱花。你看我的做法，跟你的做法是不一样。行，今天就看你的。酱油。炸锅没有？知道吧？知道了。先汤。好的。把这个大鲫鱼控水控干，往里一高。我先去搓粉条吧，这粉条呢？得跟着一块炖，然后再搁调料哈。快点去给人取去，打下手打好了得。今天又有点小风，我又看见它了，你说这眼睛都要堵死了，长这个包。这粉条还是我们自己家换的，自己种的土豆然后换的，现在没多少了，
吃没了以后就买，因为这几年我家始终没在大地种土豆。好嘞，快来洗一下，来伙伴，洗洗就行。呀，你没搁酱是不是啊？这个酱，他的做法就和我的就不一样，我炖鱼是必须搁酱，他就不搁。你看我不搁酱行不行啊？行，肯定能行。看看好不好吃就完了。呢。妥嘞，来点盐儿，少小。对，看着说搁好几勺，这勺可小了。慢点。别的那料呢？鱼料它搁了。把这个粉儿往水里扒拉扒拉。啊。粉儿啊。对。这汤够用了。够了。鱼小。我嘞，盖盖。开烧。开炖。就这么简单的一顿饭。豆干糊啊。这时还有点葱，还有点生菜，一会儿蘸酱吃。看看这鸡蛋。朋友们总说我家说那个不吃鸡蛋，说的那个得天天给我妈吃。我们就是早上不是不录视频嘛，因为早上吃的简单一点，就是整点粥了，整点啥，有时候又煮点鸡蛋。今天早上还又煮的鸡蛋，又整的鸡蛋糕子，整两样的。他让我把这鸡蛋扒开，然后一会儿扔鱼锅里头。其实这个鸡蛋现在不好扒，因为它都是新下的嘛，护皮有点儿。给它都敲碎，然后用手一揉出来，它多少能强一些。这个还行，真不错。这刷锅去了哈。哎，你必须的。看看，这是我家木床整的乱炖。这里有肉有丸儿有干豆腐了，有木耳啥的。酱里你炸好，那点油有道理。有很多朋友问我家这个锅，我家这个锅说实话用着不是特别好，因为它会粘锅哈。对，多少有一点粘锅。我看看这鱼，鱼应该是已经好了，看看。不是，先把鱼夹上。哎，看，好，来粉条，搁鱼上一盖，哎呀，来了，看这鱼挺不错，咱先搁那呗，吃完饭再整呗。这属于德莫利吗？不是德莫利，啥德莫利？就是咱这不这种炖法。鱼炖粉条，然后这乱煮蘸酱菜，乱煮蘸酱菜，还有酱，是不是？4个菜，开饭。你这得搁羊肉了哈。其实我挺想吃一口那个的，是那天我儿子在家我们吃火锅剩的，是吃火锅。这也是咱们那天剩点儿，完大外甥咱们那天吃剩点儿，完我寻思都给他煮了得了呗，一点羊肉味都没有，啥味儿都没有哎。木耳，妈吃点没事，干豆腐啥的，是不是蘸酱菜？是不是生菜？吃粉条儿是吗？粉条可烂乎了，是吧？就剩不点儿了，剩碎的了，咱俩。你看你愿意吃熟酱，我就吃生酱，我不喜欢吃炸熟的酱。咱们这些年还没买过粉条吃，没买过。我买一把，正买一小把。我愿意吃那种粉条，就是一炖就稀烂的那种，我愿意吃那种。你看隔路哈，人家愿意吃干炖不辣的，你还愿意吃一顿稀辣的。一顿顺汤那种的，加上来，炖啥锅锅炉的。完了，对，就是和在汤里头，然后一泡饭，我就愿意吃那种。没汤了。啥都没有。有。你就吃吧，哎呀，到嘴里就好了。我就吃粉条，我才不吃。我的妈呀！吐了。他张罗啥味没有你就吃，还能傻呢？我馋嘛。
看那玩意儿啥？挺香的。这还有鸡蛋的吗？不要，那就人先头说搁这里头，完了你都搁那里了，我们娘俩都不能吃，你自己吃吧。不要，你吃完都吃吧，这会儿那一盆都归你了，这会儿干的。今天吃不完明早再吃。把皮整下来，你吃这样的，肚子这块儿好。来吧。那这里还有籽。这个鱼它不像那个鲤鱼说那么厚，这个鱼薄。做的好不好吃呀？好吃好吃好吃。你说今儿天它咋这么冷？不知道，可冷了。你说昨天我剪头发，多冷啊！剪完头这脑袋吧，嗖嗖风的出来了，可得呼的两天，可不叫。呼的给我妈。剪完头可冷了，过2天3天的，过2天3天的完了上这剪头，回来要整圆的了。那我再想去看看大姑婆去。行。根儿给你啊。我不愿意吃这生菜根儿。给我来一口呗。这水呢？哎呀，吃葱吃酱的，吃辣的。点下。做啥呀？喝的甜嘴巴舌的。那就都喝了得了呗。对。你在哪儿呢？这你就干吃了。剩2口了。这咱吃咋？妈呀，这蛋吃。你看我大哥他家下籽儿稻子。大盘你们俩都没吃上。对，我俩去好好发挥发挥。好像咱俩能干多少呀？发挥，我这腰整不了太大猛劲儿。搓搓。妈，我告诉你，搓搓更累呢。是吧？不是。你跟他整籽儿行，籽儿是轻味儿的。那你不能光整籽儿，你看要是没有那些人，你不也得上啊？你慢慢搁一家小去吧，抻油的那油。人家忽悠带上忽悠。得带上。就是我哥他们那块干活吧，不像我们屯子，说干活一家都好几10人，他们那儿没有，因为我们屯子，这整个一屯子就那么2家有的，别人都这股劲儿都没啥事儿，然后谁家干活都去办公了。你说2家有水稻的，你就有的同学们不知道，就是我们一般的往这屯子吧，种旱田的多，就是种大豆苞米比较多。种水稻的呢，就那么星星点点，3家2家的。不像说我那个我舅哥他们在往北边那屯儿，他们家都有水稻，所以说一帮工他也帮不过来，他家整他家整。对。因为干这个活就是都是季节性的，都那2天儿，都着急整。我这说话没说明白呀？你不得有给补充的哈。我不给你补充一番了吗？完人吃粉条，别人吃鱼，说这炖鱼的粉条味儿都跑粉条里去了。对，把鱼吃完再吃，把这粉条吃完再吃。爸爸。不是，下顿再多点配菜。对。我老吃配菜，这一条鱼咱们能吃10天。这把你把粉条挑没了，明天有卖豆腐的，整半块大豆腐搁里头。哎，对，确实在农村就这样不好，吃啥不那么方便。你也不能说因为像咱们说冬天，因为2个媳妇想吃茄子，因为仨茄子上楼去上市里去买仨茄子吃，对不对？人在市里住，你下楼你就去买了。城市有城市的好处，农村有农村的好处。但是我感觉大多数都是说，您都有这句话嘛，说城市套路深，我想回农村。对啊，我现在发现很多农村人还向往城市呢。你城里冬天晚上上市里，他得买茄子去，是吧？对呀。咱们家9两茄子就回来了。你说夏天？夏天。别说冬天，夏天。你到开村细上，那咱们茄子不也一吃冬天、秋天吗？妈说对，夏天晚上条件咱就好起来了，夏天晚上。要不说城市和农村就是各有利弊吧？对，各有利弊。都这玩意儿，你说，你城市有城市的好处，对，可农村里包柴火、烧炕，埋汰点儿。那我姐给你约个屋，你还哪不去呢？不去，因为我姐这给我妈她那时候买这个房子就准备出来一个房间了。我去了，这屋给你预备的。我说还给我预备屋干啥呀？我完了说，那你要来好待的。我说正好你留着搞点米了，搞点面条啥的。
自己慢慢吃啊。好吗？爸爸娘俩下寝了，拜拜，朋友们，明天见。拜拜。